OK， 家人们，西连抽到了，可以直接评价了，打了10把吧，很多把，测了很多把。然后呢，这个西连呢跟记住55开啊，55开灵魂。然后呢，西连它的战术价值在哪里呢？在于如果你有二魂蛱蝶，因为二魂蛱蝶防记忆主，这是为什么西连好用。但是呢，你还有一位提保是吧？提保我没有提保，这个是提保。你还有一位提保，如果你有提保的话，你根本就没有任何必要抽西连。西连很搞笑，非常搞笑这个角色，我觉得是压榨情怀用的。然后呢，我抽西连主要是为了好玩啊。然后呢，这个抽了个0+0，这是我的练度。实战是180啊。有人会说没有点满啊，这两个如果你给白鳄玩，你只需要点这两个就行了。还有这些行迹，还有速度一定要点啊，速度是给增伤的。速度要到实战180啊，我实战是180。然后呢，这个你给白鳄的话，只要点这两个就行了，因为西连直接下场了，永续燃烧啊。如果你给蛱蝶的话，你才点这些。所以说测下来就是55开啊。我觉得你点满了也不会强记忆主太多，略微会强记忆主一点点，我就略微强记忆主一点点。然后盾丹和知更鸟和星期日是3个是互相配合的，这3个就是星期日给盾丹加攻击，星期日给盾丹的那个龙加 buff， 然后鸟给盾丹加攻击，这是完全相辅相成，这一队很猛的，这一队很强的。然后你西连进来干嘛呢？啊，你干不过知更鸟，灵魂知更鸟我估计也干不过。好，那你能干谁呢？你盾丹不可能干得过。你不可能干得过盾丹，我是0+0盾丹啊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是二魂知更鸟。我认为灵魂知更鸟他也干不过，我认为灵魂知更鸟他也干不过。然后呢，这个星期日啊，他应该可以干过星期日，为什么呢？盾丹和鸟是相辅相成的。然后呢，这个西连呢，不行，等一下，西连启动很慢。对，西连启动很慢，干不过星期日。他启动把自己给拉下去了，所以说他在这个队里面没有任何位置，啊！我抽他没有任何意义。你看到我的 box 没有？飞霄黄泉、溜影、望归人、灵沙、软梅、花火、Archer， 你看到我的 box 没有？我再多一个废物角色，我不建议啊。如果你是建议的话，真的不建议你抽，这个西连很捞。他的二魂比较强啊，这个大家都知道二魂比较强，你可以抽二魂，你是XP党的话，但不是XP党就算了。西连很捞的一匹，我觉得这个角色很垃圾。然后呢，我抽他呢，我可以这么玩，对吧？因为 Archer 需要这个知更鸟 ，Archer 需要抢知更鸟，所以说我可以这么玩啊，这么玩是可以的，但是是不如知更鸟的，好吧？这玩是可以的。然后呢，这个。顺便说一下这个盾丹全堆攻击啊，因为永续燃烧了，都一直燃烧了，盾丹都不在场了，你还不如全力堆攻击啊，好吧？这就是西连的评价，非常垃圾。然后呢，只建议XP党抽，或者是你钱多，或者是你这个蛱蝶有二魂。你蛱蝶有二魂的前提下，你没有这个提保和你没有提保和3月7。就是如果你的这个记忆主你有二魂蛱蝶，然后呢你这里没有提保的话，那你可以抽一个西连二魂蛱蝶，这么是可以玩的，这么玩是有提升的，是因为他的二魂防记忆主。但是如果你没有抽到二魂，或者是你有提保的话，西连没有任何意义。这个角色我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就纯压榨情怀吧。白鳄、星期日、西连盾丹是可以玩的，星期日拉西连白鳄队打不过灵魂体55开灵魂鸟加盾丹打得过记忆主。